谁啊？穆老师。穆老师，早啊。嗯，你来有什么事吗？ 今天没有通告，跟我去个地方吧。哦，你等我一下。<noise> 你好，一杯红豆酸奶。啊，不好意思，红豆的今天卖完了，你要不要换一个其他口味的？嗯、啊啊，等等。 老师、啊，咱们来这儿干什么呀？谢谢。培养情绪。培养情绪。嗯。我的呢？ 你好，你好，请问一下，明威住哪个房间？哦，不好意思，我们不能随意透露客人信息。呃，您可以打电话让他下来接你,你。是这样的，我想给他一个惊喜，我是他亲妹妹。等会儿啊，我给你看身份证。嗯，不好意思。你是明威的妹妹。 你认识我？我认识你啊，金牌经纪人嘛。而且，你,你是网络红人啊！不不不不，我可不是什么网络红人啊。那网上说什么我风流倜傥，那些都是臆测。其实我人很正派的。啊、哦，是是是。<laughs> 啊，对了，你姐和廷州他们有事出去了，你来之前没有跟他联系吗？我就知道我姐今天休息，我想来给她一个惊喜的。我也不知道他。没事儿。 这不是还有我在呢吗？既然让我遇到了你，我就不能不管了。会不会太麻烦你了？不会，我跟你姐关系很好的，照顾你应该的。啊，你叫……啊，你好，我是明桥。明桥，真好听。呃，那明桥小姐，<我>你是想要跟哪位影视明星合影呢？还是参观一下影视城？哎，再或者，你要不要体验一下做演员的感觉？我能都试试吗？ 包在我身上，我先去把快递拿上去。啊，你忙你忙，等我一下啊。好嘞。还说自己正派，一看就是个花花公子。